如何一招让哥哥对自己产生怀疑？哥，来玩个小学生都会的加减乘除的小游戏吧。小学生，我是大学生，你考小学生的题，你看不起哪个嘛你？我说我怕小学生的，你都算不对。来，看一下题目哈。这是小学生的题对啊，这是小学生的珠心算题。珠心算你算吗？像这种题我自己看一眼我就晓得答案。5118乘以232乘以679，你都要算那么久是吧？ここは私は一体。什么？哎呀！我都不想说，你答案写错了哈。我是答案就是。这算正确答案？不行，拿手机算。你背个答案哎呦，别是白背了，来嘛，好不嘛？99233，那么这个算吗？6248722，你背的有点清楚你。给你出题。行，那你自己。你把它算出来。OK。我就是。我算出来咋说？你就是爱因斯坦。哎，不要说这些虚的，直接整点儿。一二三乘以234乘以456，来。13124592。再来一个。哎，不行。64910076。小朋友上的课，你娃上不出来啊？做题真的挺简单的。